台北市推动机车收费政策，而北市的停管处今天也宣布捷运松山新店线、文湖线跟中和新芦线在市中心周围的旁边，一共15900个机车格，30号开始要收费，每次费率是20块钱。不过民众认为，现在经济都没有复苏，还要多收钱，实在负担变重。捷运小巨蛋外头这些停车格里满满都是机车，不过为了落实使用者付费，还有鼓励大家搭乘大众交通运输，这些停车格从8月30号开始通通都要付费。牵车移车停车，不少民众朋友都靠机车代步。不过北市停管处26号宣布，捷运松山新店线、文湖线和新芦线周边大约15900的机车停车格，从8月30号开始收费，每次20元。会把主要的比较大条的道路进行收费，让来这边停车的有需求的民众，他们可以使用者付费的原则去停车，然后也比较容易找到停车位。停管处这波推动的机车收费政策，只要是捷运松山到台电大楼站、捷运南港软体园区到6张犁站，还有捷运大桥头到景天宫站周边500公尺范围内、宽度12公尺以上道路，通通都要纳入收费。经济已经不好还要收费，这个也没有多大的位置啊，然后大家都挤成这个样子，还要收我的钱？停车位平常就很难找了，疫情大家都不好过，增加收费就是增加。免费车位即将取消，民众感到好惊讶，而且明明正处后疫情时代，纾困工作都还没有做好就要多收费用，恐怕让人吃不消。骑乘他的机车去转乘捷运，那这部分我们会给他一个补贴，就是给他一个优惠的部分，让他可以维持它原来的转乘，然后也鼓励大众运输。尽管停管处寄出全市路边机车优惠月票，每日1张单，电动机车路边停车免费，还有机车转乘捷运优惠等配套措施，但是政策上路能否达到效果，还是得看市民买不买单。记者夏俊成、陈颖珍台北曾报道。